近看了一些台湾的农业史、农业发展史。那我觉得，诚如刚刚薛老师所提，这个基地哦，我觉得也不完全是台科大的责任。我觉得台大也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因为从台湾的农业发展，刚刚有提到台湾大学、中兴大学养蚕、养菇等等。那我们去年吧，那个 Ideal Taipei 也做过这里的 workshop。我觉得其实很多的学生、老师们也有很多想法。那这里面又包括了后来那个防空洞啊，那个军事啊、生态的问题。那我的建议是这样说。我觉得它的高度哦，其实那个台湾农业发展历史变迁里面非常重要的，因为像基隆河在那个阳明山竹子湖的那个原种田，荷兰米原种田就是一个 link， 甚至我都认为它应该是文化部做历史场景再现调查里面该更深入去了解。那我们今天确实是这样，都只看建筑，只看空间，可是它那个历史堆叠的那个文化价值没有被更深入的考量。那我不知道有没有可能，不晓得，说不定那文化部应该给个经费，因为我觉得不只是台科大的问题啊。台大历史帝国大学的时候有很多的研究 research 都在这个地方，但今天是不见的，所以我们今天只看壳，因为就没有用了。所以有没有可能，我觉得这里的 research 应该还是要再做，然后才能够再决定说到底我要怎么复建 或重建。那目前台科大的做的那个学生的这个工作坊跟工作营大概都只是比较近代，可是跟那个土地跟那个农业发展啊，或者是所谓的农市场、农市所、农改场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好，这是我个人的建议，谢谢。主席各位好，我没有去参与前面专案小组现看，所以不确定那个房子现在坏的状况。但因为之前有参加整个 AP 的修复的一些审查，所以在最近有点了解。我想就教的是说，就是尤其是这一次铁皮包人在特别提及的6264跟70，现在状况显然是很糟糕。但他到底有没有足够的资料去回复到原本的状态啊？因为尤其是664现在听起来是全台湾仅存的残骸厂的宿舍。那当时整个划定蚕竹山文化景观的时候，也是考量就是多面向的这些历史记忆，都希望能够在这个整个场域里面完整的重现。所以我在想的是，如果这几栋是有机会去重建成原本的样貌的话，有足够的资料留下来，我觉得是可以在先不这么长久的，就是判定没有价值，可以再做。我看这个案子哈，就是因为它这个土地权属有点复杂，万民新村也在里面，所以当你去看四栋房子的时候，有的我未必了解，这多年前大家有很多的讨论跟争议哈，所以就是我觉得我们这个局内的同事应该把其他的资料。至少要提供给我们的有专案小组的人了解整件事情。就像薛老师刚刚说，这并不是建筑物好与不好啊，尤其现在这个它直接是用文化景观，如果没有多一些这个强而有力的啊，可能会有经费挹注进去的补给或者意见的话，那简直动不了。尤其那个这个靠近马路那一排这个。台科大好像有兴趣做其他的这种规划，因为现在年轻人都觉得需要无限的空间做他们的想象啊，让他们来满足他们的这个不晓得是存在感或者是成就感啊。那我在想这件事情是很大的事情。那我觉得因为上面有军事的，我们当时讨论的真的很厉害，而且我们难得见到一个人员是可以很理性跟我们大家合作沟通。今天提报的内容哈，我觉得应该好好的重新来思考这个案子，因为它的条件、它的历史性，我不能讲说这个等于说学妹，我不能说黑人跟白人摆在一起就谁比较美了，可是它的这个价值绝对不会低于陶上岩啊，陶上岩是另外一个时代的意义，那至
这里有很多重的这个这个 layer 啊，这个地形的城市，而且里面的精彩啊，刚刚谈到这个养蜂道，养蜂就是之后，因为我从小就跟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白色的蘑菇哈、啊、很有关系，所以我也非常了解。另外一位就是他用真空包子嘛，像我们现在不管在养生啊、健康方面，生活上很容易就取得很低廉的价格就可以食用。曾经大家只知道冬菇啊，而且要偷偷从什么香港啊，去把大陆的什么偷偷运过来，台湾还没有这个养成壁垒哈。我是觉得这个是跟我们的生活，从这个日治时代，不管是在台大那个时代啊，帝国大学等等，还有这个蚕啊，非常有意思啊。这个刚刚提到世界遗产的福冈，其实他们也是，就是说也是从外国人去帮他们建立的这个工厂，然后当时是日本大概是全世界不晓得第二还是第三大的出口丝哈的一个工厂，现在是世界遗产。当然我们不是那么伟大化，它是一个研究单位。可是我记得我们小时候，我们家现在小朋友还有这样吗？我们也养蚕嘛，是蚕宝宝，是生命教育，对大家来讲很重要。其实在福冈养蚕场里面哈，有一些它也是蚕茧哈，它在现场就有一些展示，而且有一些做法，让这个民众能够了解它的重要。当然，它并没有，虽然是世界遗产，它也没有去恢复它这个工厂，啊，只是展示。那么，可是它是很清楚。我们不要把现在不存在的东西认为是不重要，这个就是我们历史的一部分。我是赞成这个，我跟郭老师意见一致啊。我觉得这个东西应该提报到中央，看看怎么样可以有更多的资源，先做历史调查啊，然后我们再来看该怎么做。我讲啊，因为这样子哦，我把那个重新整个整理一下，给所有委员知道。第一个，这个大概是四五年前，汤敏杰老师做了一个最上面的计划，对，文化部前300万，做了一个最上面的计划，那他大概有生态环境来谈那个生态聚落，后来大概也没有用聚落的方式指定，因为当时还有台科大需要一些校舍开发的问题，所以最后用文化景观的方式来保存，希望能保存到一些校地的部分，这是最早的。四五年前的事情，那再过来啊，这个地方当然的土地权属复杂。其实台科大啊，那也是一部分啊。其实里面整个聚落的范围非常大，现在被指定文化景观的范围非常大。除了台科大，其实还有它的大概东侧啊、西侧都还有一点，后面还有军方的，所以它的权属非常复杂。所以最后也是用文化景观来把它整个卡在。那所以它的就是以它的山林线跟这个焕明新村的这个聚落为主体，它的下面的范围。那现在其实最主要的第三点争议是，它有身份，就算这几栋没有作为历史建筑或古迹，它有身份，但这个身份叫文化景观紫色的建筑物，它没有法则，所以它可以放到烂。好，现在这个。杰兄这边他主要的问题就是担心这些房子没有人要修，所以这个是一个最大的问题。那再过来是文化局已经提报中央的重要文化景观，因为它的权属太过复杂，大概有10个单位以上，所以已经提报重要文化景观，不是没有提报，是提报。再过来是其实。这边以后会因为现在文化局在做的保存计划已经在做了，所以他的计划的出资料，刚包括这些资料其实都可以修改，或是有一些新出土的资料都是老师最近才会看到的，因为你计划做了嘛，才有新的资料，所以老师会发现说一直会有新资料，那这些资料会影响到里面建筑物的认定。上次老师去大概1年多前的，所以你1年多前老师会认为没有价值，现在再上来可能就会被留，我必须这样讲，那这个会一直滚动。那在这一块地方里面的区域，我相信将来人物的调查一定会更多，刚刚薛老师提的就更多了，甚至有一些
变，哦，现在看起来不怎么样的房子都会变成有可能，哦，这个也要跟老师提，哦，那甚至整个东西将来要不要改类目都会再列检讨，哦，因为它的出土资料的问题，那最后还是要考量一下，哦，就是如果资料不断的出土，哦，其实台科大，哦，我觉得他作为一个学校来保有这块地，他们是吃力的。嘿，这也是这个现在最大的一个问题，对学校来讲其实也有点不公平啊。嘿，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复杂的文字问题，在这一块土地上面，好不好？做这样的说明。
可能我们就把这一部分的东西能够适度的移转，然后能让这个台科大不至于损失太大。因为如果说在这个地方，其实我们把路边这个宅家地方运出来，他们也不要太难去用。我想这个是两全其美的一个方式。我想这个能够这样来处理的话，可能会更好。第二次方案，那事实上这些苗改场或是农事所的相关的历史建筑，我们在北基地就是台大昆虫馆跟格子楼那边都已经指定为古迹。那事实上这部分才是真正研发农业的原来的发源地。那这宿舍群是他们农事所的眷舍住的地方。那事实上在眷舍住的地方，跟他旧文化来讲。它跟万里新村后面的或是后面的围栏，它是交错在一起的。我也说，因为我也只有留下就是二六四七十七十二，就可以完整呈现全部的文化的意义。啊，如果说它后面那些，事实上也应该再考虑一下相关的这东西嘛。那另外就是说，刚刚主席有提到，就是说楼梯转的部分，我这边目前没有资料，但是我们试算过。很不多，因为事实上，高低30%以上的建那边几乎没什么容积的，啊，所以能够真的转到我们学校都是有限，是我们试算都在我自己手上的资料，啊，目前不是很多，啊，那所以我另外一点就是说，这块地都已经文化景观了，所以它是受到文化景观建筑管理等相关办法的约束，所以纵使说六十二六十四。七十七十二没列入历史建筑，我们以后修正送审的时候，还要做到这些的一些相关规定的一些约束。所以请我们再思考一下，我们学校还有各文化相关的一些的情况。以上。也就说明一下，大概这一块要容易不太可能，历史建筑跟古迹现在大概在台北市才有机会。文化景观当然没有机会，所以刚刚学校讲的是比较正确。另外哈，就是其实这几栋最重要的是，它其实在文化景观里面给身份的话，跟它补助修房子的再利用比较有关系。哦，就它就会被限制住，它不能随便修了，它跟它的再利用就会比较有关系。那将来这几栋被保护会高于。这个景观内被其他一般被紫色的房子，哦，那这个是要跟委员讲，所以他也不是说不能给身份，哦，他今天出土的资料来讲给身份，我觉得个人觉得在承办单位也是合理。那如果说今天没有给身份哦，其实他已经是一般的房舍，一般的房舍他会有一点点问题，就是。它的管制强度没有那么强，哦，它大概只有因应计划，没有管制它的再利用，哦，它大概不会去管得那么强，像塌掉其实也未必会有法则了，哦，将来坏掉就大概就坏掉。那其实最近有一些就是我要讲哦，它已经过了一年的期限，所以我们连第二次延期大概都没有机会，哎，它就回到一般的生活。因为上次用两个表，我觉得可以分开送，那两个单位的人太掉，重新用两个案子，就是农事所宿舍，另外再提一个长改场宿舍，同一方面用的啊。好，是否针对以上委员的意见，好，就是一个初步的一个建议。是不是当可以遵照参考徐老师的意见哈，我们此案哈反映，那么有没有请好像是工作室哈提供更好的更完整的资料？那同时我们局里面哈看是透过文化部还有台湾大学能够提出一些比较好的那个资料哈，我们在下一次哈再进行比较完整的一个审议。主席，如果这样的话，他现在就完全没有暂定古迹跟历史建筑。他如果毁坏的话是没有法则的，
不是说不行。主席，我这边可以稍微再补充吗？就是提报人这边第二次发言就是从2014年这边被指定成文化景观之后的这四年，其实我觉得我们在社区好像亲眼见证的不是一个就是这个农业历史的脉络被保存的过程，而是亲眼看到它很快速的在这两三年里面被拆的，然后被修的，然后自然毁坏的也好，已经完全的就是那个脉络消失之快，非常的一个迅速。对，那目前其实我们知道说，在文化景观指定之后，其实也有很多好的规划在发生，包含后面的焕宁新村39栋，目前市政府正在进行设计规划，那市政府也投入了资源，准备要做水土保持的一。